90年代初，山东小伙强子和阿明像许多追逐梦想的年轻人一样，千里迢迢来到首都北京。眼前高楼林立，人头攒动，阿明不由得感叹北京真大。两人迷茫却满怀憧憬，斗志昂扬，要闯出一番天地。到南方发展的表哥给两人留下了自己的事业，一辆3环路上的小巴车。天桥底下，一辆小巴车正在招揽客人。强子一看，正是表哥说的那辆302路小巴。两人本想问问这车是不是表哥小阮的，结果却稀里糊涂被拉上了车。待二人坐定，卖票的男人上下打量了一番，阴阳怪气的说不知道小阮还有2个这样的弟弟，接着就狮子大开口收他们1人8块。强子和阿明初来乍到，有些拘谨，没有多问就给了钱。男人仍是一副高高在上的嘴脸，话里话外尽是揶揄。下了车，强子和阿明按照小阮哥给的地址找到了陆老板陆建刚家。这里是北京的郊区，阿明看着周遭的环境，嘟囔的似乎也和山东老家差不多。陆老板不在家，一个女孩将他们迎进了院子。女孩名叫小辫子，是从四川过来的，承蒙陆老板照顾，在他开的饭馆做服务员。小辫子领着阿明和强子看了他们小屋，破破烂烂，似乎还不如他们山东的家。天色暗下来，陆建刚开着小巴车来到大院。和这一路上遇到的人不同，他热情随和，没有一点架子，吩咐强子和阿明不要一口一个老板，叫自己建刚哥就行。建刚哥带二人看了车子，嘱咐他们开小巴只要能干肯吃苦，1个月下来不会少赚。双方说好，头1个月挣多挣少他们自己揣着，从第2个月开始就要每月上交1半。翌日，建刚哥带着强子上路试开，告诉他开小巴的秘诀就是眼观6路，耳听8方，要学会抢人抢车，快手快脚，同时还得注意不要违章。至于阿明，不仅要记清楚每个站点的名字，还要大声吆喝。原本只是试开认路，结果意外拉了一车客人。阿明收起钱来缩手缩脚，建刚哥笑骂他是收钱不是讨饭。这下两人算是有了着落。合计着以后的日子，阿明和强子都满怀希望，苦点累点不在话下，年轻就是要打拼。翌日，阿明和强子正式上路。这条线上的小巴竞争激烈，嗓门洪亮的英子是大头车上的售票员。强子和阿明初来乍到，免不了被欺负，再加上阿明抹不开面子吆喝，他们车上的客人只有寥寥2位，其中一个就是强子初到北京时在小巴车上注意到的丽娟。丽娟是成人教育的英语老师，每次坐车都捧着一本英语书，气质娴静，落落大方。强子小心翼翼地从后视镜看她，每看一眼都小鹿乱撞。天擦黑后，两人才开车返回。路上遇到了小辫子，阿明热情地喊他上车，捎着他到了店门口。小辫子开心地跳下车，嘱咐哥俩停好车就过来，给他们做他拿手的家乡菜辣子鸡。阿明对小辫子情有独钟，下了车就急忙跑到店里，意外撞到他被几个混混在欺负，二话不说抄起酒瓶子就给对方来了一下，接着阿明被混混们打倒在地。好在强子和建刚哥及时赶到，建刚哥名声在外，刚刚还十分嚣张的混混们顿时没了气焰。翌日，阿明和强子继续上工，他们的喊车声还是被大英子远远盖过。上路后，双方更是你追我赶，飙起了车，乘客们怨声四起。强子不得不咽下这口气，专心开车。丽娟坐在大头的车上，只因为大头多看了她2眼，大英子就一脸的不乐意，横竖看丽娟不顺眼，原本2块的票强行收她5块不说，嘴里还不干不净的骂丽娟在车上露大腿，态度蛮横，唾沫横飞，不堪污言秽语的丽娟被逼得下了车。跟在大头后面的强子给阿明使眼色，让他喊人上车。一番锲而不舍下，丽娟终于上了车。车子继续行驶，在下一站又碰上了大头。大头和英子一肚子坏水，恶意别车导致强子躲闪不及，将车开上了马路牙子。一个急刹更是让丽娟站立不稳，撞向了手扶杆。乘客们相继下车，强子和阿明带着丽娟来到医院。阿明像只没头苍蝇似的找不到挂号的窗口，折腾了好半天才拿着一堆票据回来。强子也因为这个机会认识了丽娟。天色渐暗，阿明咽不下这口恶气，拿着搬砖砸了大头车子的挡风玻璃，被发现后挨了顿毒打。上去帮忙的强子也没能幸免，两人鼻青脸肿的回了大院。小辫子端着水帮阿明擦拭伤口，心疼他又和人打架，两人之间的窗户纸捅破，心照不宣地走在了一起。建刚哥和强子坐在屋外的石桌上，告诉他事情已经处理好，以后这种情况不会少，要记住不惹事不怕事，都是从年轻不懂事过来的。建刚哥希望强子和阿明少走些弯路，很多时候有些事必须得忍，有些苦也必须得吃，日子还是照常往前走。建刚哥从中调和，大头和英子也没再找麻烦。阿明带着小辫子一起喊车，丽娟也和强子熟识了起来。小辫子的朋友介绍他到夜总会工作，阿明觉得那地方乌烟瘴气，没什么好的，两人之间产生了分歧。丽娟提议阿明和强子入乡随俗学习北京话喊车，但两人却觉得这北京话说起来实在拗口。一个时常夹着包的老板递给阿明一张名片，
告诉他说家乡话也不是不可以。就像赵本山的小品，把东北话说成了特色。被这么一点拨，阿明和强子豁然开朗，家乡话喊起来也顺口得很。他们的小巴渐渐以一种特别的方式火了起来，还受到了电视台的采访。英子和大头看着眼热，便向交通队举报强子没有3证违法驾驶，赖以为生的车子被当场拖走。阿明和强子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，只能硬着头皮找丽娟帮忙。丽娟的学生大多是一些有外语需求的老总和官员，交管办的主任也在其中。丽娟答应2人试试看。阿明和强子闷闷不乐地回了大院。建刚哥也听说了这件事，他劝2人不要丧气，车子能拿走就能拿回来。现在他们生意红火，眼红的大有人在，千万要沉住气。兔子急了还要咬人，阿明和强子咽不下这口恶气，当晚便堵在大头的必经之路，想给他点颜色看看。大头是个瘾君子，没等2人动手，自己就毒瘾发作，这下也不硬气了，卑躬屈膝的求强子给他点钱。2人见状面面相觑，最后人没教训成，还倒贴了零钱。小巴车终于拿了回来，丽娟也辞去了英语老师的工作，向着自己的追求迈进。在一个阳光明媚的午后，强子暂停营业，带着他来到郊外，脱离喧嚣的钢铁森林。2人享受着难得的宁静平和，追逐打闹好不快活。直到日头西沉，他们才不得不返回城市，一头扎进俗世之中。城市的夜景大抵相似，但如果是和心爱的人一起看，就会染上朦胧的暖意，变得十分不一样。强子开车绕着环路一遍一遍走，终于鼓起勇气想向丽娟表明心意，但话到嘴边却被打断。丽娟明白他的心思，也深知2人不会有结果，她表示强子和自己去世的弟弟很像，以此拒绝了他的心意。此时阿明和小辫子的感情也走到了尽头，小辫子还是决定到夜总会上班，见得多了，想要的也就多了。他化着浓妆，穿着背着小包，2条小辫子变成了披肩发。大头和英子贼心不死，在阿明和强子的小巴车上动了手脚。不知情的2人照常开工，结果车子失控撞上了路边的电线杆，挡风玻璃稀碎，强子和阿明也受了伤。车上的乘客怨声载道。初到北京时，那位说话带刺的哥们却帮了他们一把，带着乘客们先去了医院。听到消息的建刚哥第一时间赶到派出所。据警察所说，始作俑者大头因为吸毒被抓，英子拿出所有钱进行赔偿，但事发在2人身上，该负的责任他们也少不了。强子和阿明被保释出来，后续就是谈赔偿的问题。回到大院，强子和阿明借酒浇愁。这时小辫子来到院门外，阿明猜到他是来提分手的，2人缘尽于此。经此种种，阿明心生退意，独在异乡为异客。偌大的北京城终究不是他的归宿，于是便打算按照父母的意愿回到家乡，找份稳定的工作，娶妻生子，过完后半生。强子决定留下，北京是所有人的，也是他的。他相信只要去打拼，总会有出头之日。翌日，强子和阿明向来时那样，坐着302小巴前往北京站。在车站分别后，继续奔赴不同的人生。后来，丽娟一步一步向上攀爬，拥有了自己的办公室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女强人。某天，她透过玻璃窗看到了强子的身影，他穿着送水工的制服，行色匆匆。丽娟一路追赶着来到天台，此时强子正站在远处的天桥上，2人的差距越发明显。也许不是没有心动过，只是难以跨过现实的沟壑。最后，任何解说都无法代替原片，好作品值得您完整体验。